久咳不愈，真正的病根在这儿。今天上午有一个复诊的患者，他是在2个月之前找我复诊的。2个月之前的情况呢是这样子，他说已经咳嗽了1-2个月了，找了很多医生，开了很多种药，比方说某某甘草片某某止咳露等等的西的中的一堆止咳药，治了1个多月不见好。那么在1个月之前呢，找到了我，我经过详细的检查分析之后呢，我给出了一个治疗方案，那就是使用抗过敏中的一个药物抗白三烯的一个药物来对它进行治疗，并且我告诉他所有治咳嗽的药可以全部停掉，再不用碰了。那么叮嘱他口服了3周这个药物之后，这个患者现在完全康复了。那这里边介绍这个病例呢，就是想提醒我们的广大患者朋友们，当你发生了咳嗽、久咳不愈，所有的止咳药都用过之后还不见好，就应该考虑到一个因素，可能是你的从鼻腔或者到咽喉到气管这个气道黏膜呢，有一种轻微的叫气道高反应或者叫过敏反应在发生，我们也叫上气道慢咳综合征。这个时候呢，可能使用上抗过敏的药物会起到很好的疗效。